那你大裤兜子放在洗衣机里按捺了吧，一个小傻蛋。睡着啦，好无聊这估计也不行了吧。一闪一闪亮晶晶，满天都是小星星。哦吼！第二天晚上，我是屋顶的屋顶的小妖怪，把你变成了臭八怪。你也笑完？笑完了，快睡觉。我要吃饼干。这么晚了，哪给你搞饼干去啊？我吃完一定睡。来，饼干。我不要吃圆的，我要吃方的。